怎么弄呢？来，妈妈帮你，要不先，哎，对，1、2、3，OK，很好。哎呦，然后现在呢？好，OK，好痛。因为你大问题的话，脸就是往上的，这个烫摔了。那你要坚持时间长，慢慢来呗。后背变直那棍儿。哟，加油吧，好，帮你计时多少时间？5分钟。加油，没问题。今天我觉得就是放宽心，它不是什么大问题，这些 problem that could be solved。但是挺好的，直面问题。